是大逗哏啊，千载难逢的事儿。大伙儿，咱们都是朋友，可乐也不乐啊。听见吗？完事散了，我请你们大伙儿吃饭啊！谢谢各位，谢谢啊，谢谢谢谢。说这个都没用，我给你托付了啊！这是给我托付的吗？你来呀，来呀！真的。当然废话，你看，要知道你逗哏卖2块钱一张了啊！没那么不值钱啊！竟然一个走了都没有啊！这甭那么多废话，来，替他爸爸谢谢各位啊！活动，真来啊！当然来了，这不抬个轿起进来了吗？就说到这儿了。从上场从来啊！当然从上场，你看看什么精神面貌，这个我看。大家好，老师从业中医男科30余年，帮助了数千名海内外华人朋友通过中药调理重回男性雄风。如果你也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差、中途疲软、肾虚、前列腺炎等问题，现在就加中医老师微信574-993-200，纯中药，1人1方，治根治本，帮助你持续坚挺20至40分钟，补肾壮阳，延时助勃，彻底告别快男软男。记住微信574-993-200。先买一小猪，分分喝水，胳膊胳膊吃豆，接着墙头扔着嘴儿一声，爱怎么着？你这不是咱俩换过来了吗？这不是你逗得很好，这是够吗？这个，哎，我这词儿怎么那么顺呢？废话，咱俩就换一位置，知道吗？你看你不你是捧哏，你话太多，知道吗？话多了，别说话，少说点话。再来，真是的吗？这回我给大家，你有完没完了？你这个有规矩得敲一下。我来吧。这回我给大家表演一段相声。相声呢讲究说学逗唱。说呢也很有难度啊，讲究说个蹦蹦蹦儿蹦蹦蹦儿憋死牛儿绕口令儿啊。唱呢也是很要功。我说你怎么不说话呀你？这你们亲眼得见啊，他嫌我话多，知道吗？废话，那你也不能不出声啊！来，还得出声啊！来，再来，再来。我站旁边我也说话。来，说话，不是不说话呀。来，你先敲一下来。今天给大家2下有这规矩吗？给大家表演一个相声。我操！你这都跟何云伟学的吧你？说话吗？这不说话了吗？说话您得在点儿上啊！我还得在点儿上呢。废话，咱俩1人1句得对起话来。好，来，是不是啊？在点儿上。我捧哏的时候也没有都在腮帮子上。是。不是你这讲究艺德，你这。好。今天我给大家表演一段相声。好，相声呢是讲究说学逗唱，对，4门基本功，不错。说呢，讲究说点儿蹦蹦蹦儿蹦蹦蹦儿憋死牛儿绕口令儿，而且像这哎，怎么了你？怎么了？过来吧。谁呀？谁也没有，就你捣的乱，知道吗？我刚明白过来，有人扔一西瓜，哪儿啊？回来吧啊！没有，什么说着您就躺地下了？来，来什么呀？还都这样了？这相声是不是艺术？你知道吗？什么艺术也没有躺台上的呀？真是闹的，不是我这个。您这叫搅和，你甭解释。不是我搅和，你不会。怎么不会啊？你打小你没学过，我们从小都下过功夫。你说报菜名也好啊，你什么地理图啊、八扇屏，我们都。你甭跟我说这个，背过。打小我也学过。不是报菜名吗？我给你来一个报菜名。啊，大罐头。我来一个。有什么呀？打了鸡血了是怎么着？什么叫打鸡血？你说话别这么损，不是报菜名没什么。会吗？得汤得背。大贯口啊！你的嘴跟棉裤似的，行吗？不像您说的那样啊！您这来一个报菜名。报菜名是吧？你看这事闹的。来，好。我今天请您吃饭。那评戏这段怎么唱的？哪儿有啊？哪儿有评戏呀？这里头不是唱一个大贯口吗？什么唱一大贯口？别着急，你看我一点都不着急，你看了吗？我着急，有理不在声高，你知道吗？不是在不在声高？你哪个？你是要唱的那说的那个？
这报菜名哪有唱的那个？就是说的是吧？就是说的那个。哦，就是说的，好好。您别那么来，我请您吃饭，不去，不去，不行，不去，你得去，我不饿，不饿也得吃。你看这不抬杠了吗？废话，说相声，我请您吃饭，你不去，我得去是吧？当然得去。来，你别着急啊，你得挨着捧哏那词儿，你踏踏实实给我捧哏就这样说话。来，这不要了命了吗？这不来，太搞笑了这玩意儿，很开心呐，我心情特别的好。你又来了是怎么着？哪儿那么些话？来，我请您吃饭。哎，好，你别说请我吃饭啊，你把这菜名说上3样5样来，就知你请客的情了。哎，你这是原词儿，这是。哎，哎，那我请您吃啊。哎，蒸羊羔，这就吃不了了。我刚一个菜你就吃不了了。我知道啊，你没钱。哎，这回来，你这叫搅和，知道吗？你回来！你过来！你上这儿啊！你这叫搅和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是吗？你没义德。我怎么了？这废话啊！我刚说一个菜您就吃不了了，啊，后头还没说我没钱，您把底都跑什么呀？您这乱七八糟，搅和不是？你看这玩意儿，谁搅和呀？我怎么说都不行了是吧？废话，您得一句一句，咱得对起口来，还一句一句对着来。当然了，子母的你也行啊，一句一句的，咱来，回试试。可以呀。哎，这嘚瑟的你看看，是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这今儿过生日是怎么着？都会遇上这人，我告诉你吧。说话，我这刚要说，您给逮回去了，知道吗？辛苦您了，辛苦不嘞？昨天呀，我到您家了，到家不嘞？我啪一打门啊，打里边人不嘞？打里边出来一人，出了人不嘞？我一看不是外人，我们家没外国人。谁人说有外国人了？你说外人吗？我一看呀，不是外人，是你媳妇儿，我大嫂子。大嫂子不嘞？问您呢，说您没在家，没在家不嘞？我就走了。你走吧。我就走了，走吧。我啊，走了，走吧。你也活动吧，像话吗？要死是怎么着？有来言有去语，怎么了？来言去语，您得有情绪在里头。那是你不会，我要这么说，就这几句话，大伙儿就乐。哎，我告诉你，我要这么给你捧哏，你也乐不了心吗？来回试试吗？换过来，这不行，来，这个我就不信这个。来，我拖过2句啊，又拖过2句。这回到我了，怎么着也得乐死你完事散了，我请客，听见了啊？没羞没臊。我刚才给你怎么拖过来？您这是按照刚才那套词儿说的吗？是非这人。来吧，辛苦您嘞，辛苦不嘞？哎，昨天上您家去喽，家不嘞？哎，啪一打门啊，打里边出来一个人，出来不嘞？我一瞧是您媳妇大嫂子，大嫂子不嘞？你说你没在家，没在家，我就走了不嘞？一拐弯看见你爸爸了，爸爸嘞？爸爸长得跟奥特曼似的，你回来，别过来，谢谢大家。这回我再说一个灯谜啊，什么灯谜？咱先说这事儿吧。你输了，这上奥特曼像话吗？你看大伙儿乐，你管那玩意儿干嘛呀？知道吗？大伙儿乐不成？您不按原词儿啊？我按那个干嘛？我从来没按词儿说过。我告诉你，哎，我还告诉你啊，哎，我要按你这么着，我也能说，是吗？我也能让大伙儿乐了。来回试试。奥特曼这有什么呀？你来，这我不是就说奥特曼吗？来。辛苦您了，辛苦不嘞？昨天我到您家了，到家不嘞？哎，到家啪一打门啊，打门不嘞？打里边出来一人，不嘞？一看不是外人啊，我们家没外国人。您媳妇儿我大嫂子，嫂不嘞？哎，问您说您不在家，不不嘞？我就走了不嘞？碰上你爸爸，不能，我爸爸死了。你爸爸死了？对，你这玩意儿，你说这怎么样？刚碰上他爸爸，他死，
其实我爸爸也死了，我刚才忘说了，不灵了吧？不灵了吧？咱换回去。来，是来，我来，我看看。来，吃了个刀动劲儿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你来吧。哎，听过的嘞。听过不嘞？哎，昨天我上您家了。上到家不嘞？哎，啪一打门，打里边出来一人，出来不嘞？啊，一瞧不是外人，什么是啊？你媳妇大嫂子，大嫂子不嘞？你说你不在家？不在家。出去，反正我看你爸爸长得高特不能，我爸爸也死了。你爸爸噎死了，噎死了。那你怎么这么美呢？啊，也死了。也死了。对了，我说的那个就一个，哪个呀？就剩一个了。什么就剩一个了？别的都逃走了，没听说过。我说是你那亲爹，就是亲爹。他怎么死了呢？废话，死多长时间了？死6年了。你再琢磨琢磨，不能。不能了，我爸爸死6年了。真的？对了，那就是你大爷。没有，你舅舅，我爸爸哥一个。你姨夫，没有。你姑父，没人。你干爹，我这不认干亲。你老丈人，没有。你干爷，你甭想了啊！你干曾祖，哪儿啊？一点水分都没有了，您这里头啊！我跟您这么说得了，甭想了啊！我们家上下一活的没有，一带喘气儿的都没有了。前2天我养一黄巧，昨儿还飞了。你们这日子怎么过的啊？光棍一人，团聚的日子啊！甭费那么多话，没有啊！一视同堂。甭这儿废话，反正没有啊！你这都是人话吗？就这样，问谁没有？对了，那谁能说得了这玩意儿？您也说不了。废话，你的任务你不搅和，你也不能添乱的这个玩意儿。那我怎么办？好歹找一个，是不是？哪怕家有一狗，你说哎，这是我亲舅舅，这也行。没听说过，是不是？你没接过眼儿了，你这没听说过。你这破坏艺术，我这破坏艺术，你好歹给我找一个也行。你回家冰箱里看看还有亲戚吗？你们家冰箱都搁的这个亲戚啊？你这个鬼，你说他行吗？你知道吗？不是我气着痰都上来了。说他，你知道吗？他嘴跟棉裤似的。废话，你好歹让你气的，找一个呀。找一什么呀？有一什么，甭管是什么玩意儿，哥们兄弟，反正随便找一个，你得有一活人在家里。你说你碰上谁了吗？我碰上我碰你弟弟了。啊，行，我呀。还真有个兄弟，这你看看怎么样？行，我说有就有嘛。哎，我碰见你弟弟了。好，碰上了，你可得说得出来呀。啊，我弟弟什么模样，什么长相，穿什么戴什么，多大岁数？碰见就碰见，你问那干嘛？哎，那哪行啊？碰上您就得说得出来呀。穿的，穿的反正人模狗样的呗。什么叫人模狗样的？不是他那个穿了一个呀，那个塑料的唐装啊，塑料唐装不是粉颜色那个比基尼啊，带裙子呀，谁呀？大铜扣啊，哪儿啊？这开气儿到嘎吱窝，谁说的？那边还揽一偏襟去啊？什么呀？4个蝴蝶结，怎么神经病啊？不是他，啊，他就没穿这衣裳啊，没穿衣服。在澡堂子里光着，没辙了，改澡堂子了。光着啊，光着呢。对。多大岁数？70来岁吧。谁呀？旁边那老头。没问老头。他35。谁啊？27、再说78、77、49。什么？79、78天地跨头天。你想说什么呀你？78不要9啊，还天地跨虎头呢。我看看你底牌什么？什么乱七八糟的啊？没有。不是他这反正你后脑勺那玩意儿谁看得出来多大岁数啊？是不是？有后脑勺了。澡堂子他坐池子那边呢啊，他弄大吸管坐池子那儿坐着呢。这不讲卫生啊，这是啊，润肺嘛，润什么肺呀？润肺嘛，谁看得见？他低着头那儿坐着呢，是吧？看不出来，反正是啊。长什么模样？长得反正歪瓜裂枣的吧？谁呀？不是，他是因为你寒碜，那个他不寒，他也得寒碜。不是怎么这意思？这大哥没哪儿啊？这脸子敲的谁呀？点下去了，麻子都填平了哈。你说他干嘛呀？俩眉毛，这边一个，那边一个啊。废话，嘴长得含那个鼻子还有眼儿呢，你知道吗？可不是有眼儿吗？这个长得反正我没告诉你低头嘬水了吗？没，你说这干嘛呀？我没注意的。不是你呀，你甭胡编了，胡说八道。哎，对你甭胡说八道了。我告诉你啊，我还真有一兄弟，你碰不上。怎么会呢？连今天他才8个月。你胡说八道！怎么了？我说的是你亲兄弟，异母同胞，真亲兄弟。对了，你爸爸都死6年，他哪儿来的这个？这儿等着我呢。